现在又要跟他自费，还要跟他健运脾胃，那眼下他又化热了，4天没有大便了，啊，口干舌燥，怎么办呢？对了，我3条方何方？哪3条方呢？第一，用防己黄芪汤补益中气，运化水湿。第二，己焦利黄丸，对了，泻水饮。第三，表气不肺不宣发哦，又不输降哦，麻杏益肝汤，麻黄杏仁薏仁甘草汤，3条方何方？啊，所以同学们，临床上看病不是那么简单的，不是说这个病人是完全按照这个己焦利黄丸症出现的，也有，但是不是也不一定，有可能还合并有其他脏腑有病的，是吧？几个脏腑都有病的啊。那么我开好方以后，我叫他每一剂药一定要煎2次，上午吃下午吃，然后连续3个星期呢，我就每个星期一我都上课了，我就没有去查房了。第4个星期到回去查房，主管医生找我，梁老师，那床的病人现在呢水肿也退了啊，能够平卧了，而且能够胃口很好了，吃饭了。他说胸水呢也消了60%到70%了。经过复查啊，腹胀那些现象，大小便通畅，小便明显增多啊，所以他说病人现在呢要求明天给他办出院，他要求出院了，希望你跟他再开1条方啊，跟他巩固和继续消他的水饮。后来呢，我就用这个防己黄芪汤跟参苓白术散加杏仁啊，给他治疗。所以临床上运用每一条经方，我们都得辨证论治，不能死搬硬套。这种死搬硬套，这个一个萝卜一个坑，什么病什么症型用什么方，这种呢叫做西医的机械思维。西医的机械思维啊，什么病用什么药，肯定的。张三李四王麻子他们都是用这些药的，但是我们中医不行的。我们中医是讲辨证论治，同一种病在不同人身上，不同时期，它的病理变化都不一样，不能1条方来治疗什么病就有很好的疗效，那些都是骗人的。我可以大胆的说，那些都是骗人的。1条方治一个病，什么疗效有80%到90%的，那些你不要相信。因为我通过大量的临床实践发现，临床并不是有这么简单啊，不可能。所以我们用中医中药，你要用中医中药的时候，一定要用中医的思维，你不要老是困于在这个西医诊断的范围之内来去思考问题，来去选方用药，那是不行的啊。所以现在为什么那么多人不会看病，小小的感冒都看不好呢？就是因为他在中医的辨证论治方面没有下苦功，老是一毕业出来就钻到西医那方面去。当然是中医方面你就疏远了，你就当然是看不好病，你不就来骂中医
中医什么不行啊，中医过时啊，这些，完全是你自己不行，不是中医不行，是自己不行，要骂自己。你没有过关，还没有入门，所以我跟现在一些人的思维是不同的。那么下面呢，就接着讲支引的辩证论治。我们知道支引停留的部位是在膈间，膈间按照我的看法理解呢，是在横膈的上下，横膈的上下。所以有的支引病人呢，着重于横膈以上的症状，那就是咳嗽、气喘、吐痰、胸满，是吧？膈上的症状比较多，但是也有些支引是影响到膈下的，出现以呕吐、心下痞满为主症的。所以原文呢，为什么会有小半夏加茯苓汤症呢？这个就是因为支引有些重点停留在膈间，就是在上腹部，就是心下部位啊。所以我们看这个28条啊，28条和这个30条呢，有的讲义呢就把它偏到狭义痰饮病里面，也可以的啊，也可以的。这个有的讲义呢就偏到这个支引里面来。第28条是呕加本科，克者为易解，今反不科，心下有支引故也。28条。然后30条，作呕吐，心下痞，膈间有水，咸忌者，小半夏加茯苓汤主之。一个呢就是呕吐，反复的呕吐，呕加，偶然之间吐1、2次，吃错了东西，那是算呕加吗？不算呕加。所以这个呕加是指反复呕吐的，反复出现的。为什么会反复呕吐呢？就是因为这个人的素体啊、脾胃啊功能不好，健运化水湿的功能不好。一般来说，如果是呕吐的病人，呕吐以后会出现口干口渴的，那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这个人呢，通过呕吐以后，这个胃里面的痰饮出去了，那么出去以后，胃阳、脾阳怎么样啊？就恢复了啊，引气阳浮的表现，所以这个人呢会出现口渴。呕加之本科，他去了以后一般都会出现口渴的。今反不科，有的呕吐病人呢，他反反复复呕吐，还是没有出现口渴的，始终不会有口渴的。过一阵子又来呕吐，那说明还有什么问题呢？还有胃中有饮。胃中有饮，是吧？所以他才老是想呕吐，偶尔又不科。不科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也还有水饮，阻碍了津液的运行啊。脾不是脾气上津，上归于肺吗？这个津液它要上归于肺，上存于口，通过肺的宣发上存于口，现在这个功能失之了，所以呢就会出现不科啊。呕加本科，这种呢就需要卷饮降逆和胃止呕，就用小半夏汤。而30条呢，
出呕吐，心下痞，膈间有水，涎悸。一个是呕啊，涎悸。膈间有水，原文自己写出来了啊，这个就是这个呕吐和头晕心悸呢，是由于心下水饮引起的。膈间有水啊，其实就是心下，膈间就是膈下啊，膈下有水饮停留，水饮上逆，上临于心，就会出现心悸啊。水饮足阴上升，清阳不升，它就会出现头晕眼花啊，还有不断的呕吐啊。所以呢，有心悸、有头晕眼花的病人来叫你看病的时候，同学们一定要搞清楚，究竟他这个心悸、头晕眼花是因为肝血不足、心血不足引起的呢，还是因为痰饮停留引起的、饮血上逆引起的？如果这个病人反复的呕吐，特别是现在还不断的出现跟呕吐同时并见的，那我们要看到它很可能就是脾虚、痰饮内流、水饮上逆引起的头晕眼花，并不是心血不足、肝血不足。有的人呢，木代谢而能事，用了很多的补血的药，你补血的药用的愈多，那么他就愈爱脾，愈爱脾呢，他的症状就愈难缓解，甚至是有可能加重啊。所以我们辨证就是要这样辨，而且要辨得很细啊，不能够马马虎虎的。所以这种情况呢，它有心悸头眩了，所以治疗仍然是要减饮降逆，和胃止呕，还有一个呢，宁心安神。所以30条呢，它是用小方向，和胃降逆、止呕、减饮啊，还加了一个什么呢？加茯苓。加茯苓的目的是加强健脾利水，同时茯苓还有第二个作用是什么？宁心安神。对，因为它有心悸，又是由于水饮引起的，是不是用茯苓最好啊？所以我们临床考虑用药、选方用药的时候，最好呢能够用这个药用下去能够一箭双雕的。这个茯苓现在就是一箭双雕，是吧？一方面它能够健脾利水，使水饮呢外出；第二个方面呢，它有宁心安神的作用。那我不是一箭双雕了吗？啊，你不要讲那么多龙骨某地那些东西，虽然可能也不会大错，但是呢作用不大啊。加茯苓反而更大啊，更好。那么就是饮血滋饮停留在膈间，以呕吐为主要症状的一个临床表现。下面呢就是也是饮血停留在胃脘的。原文25条，心下有滋饮，其人苦冒涎，则泻汤主之。心下有滋饮，很明显的啦，这个病人他发病的部位在哪里呢？心下，也是在心下，但是因为原文指明的是有滋饮所以呢我们的讲义呢是把它列到滋饮里面来了。其实原文呢按照原文顺序号码排，它不一定就是指那个滋饮所以我们滋饮、痰饮狭义痰饮两者呢要互相联系起来。谢谢。
啊，心下有滋阴，也就是说脾胃这现在呢胃脘呢有饮邪的停留，其人苦冒咸，这个人呢他现在的症状是冒咸，苦冒咸，苦呢是一个形容词，是吧？问题是咸冒，冒咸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人啊，整天感到那个头部啊昏昏沉沉，头脑很不清醒，想东西思维什么都糊糊涂涂啊，咸冒，很不清醒，这个意思。同时带有一点轻度头晕。这个症状的产生是因为足阴上升蒙蔽清窍引起的。那么除了这个症状以外，既然是心下有滋阴，同学们想一想，还可能会有什么症状？还会有什么症状？心下怎么样？脾满啊，胃口不好，这个人因为水湿很重，甚至会出现什么呢？疲倦乏力，是吧？整天老想睡觉，这些都是在这个病机里面可能有的症状啊。所以这个病人如果是叫你看，因为产生头晕眼花的病机很多，它究竟是肝阳上亢呢，还是水饮上逆呢，还是因为这个阴血不足、阴虚阳亢引起的呢，还是气血两虚引起的呢？你就给我辩啊！所以除了这个主症的特点就是蒙蒙密密，整天的浑浑荡荡的，好像孙悟空飘飘荡荡这样啊，不清醒，头脑不清醒，吃完饭老想睡觉，这个是气血不足吗？是因为脾虚水饮内流，水饮上升蒙蔽清窍引起的。那还有什么根据呢？就是刚才我讲的，你要问问他大小便有没有还要问问他有没有感到疲倦啊，特别是吃完饭以后会不会老是感到昏昏欲睡的，这些说明什么呢？说明是有脾虚的，如果有，肯定他是脾虚的。然后看看他的舌头，四肢淡胖，苔是白或者是腻的。有这些脉证实结合起来，你就能够准确的判断这个人的病机现在就是脾虚水湿内流，足邪上升，蒙蔽清窍，清阳不升引起的。所以呢，这种病人呢需要健脾利水，就是温药合之啊。需要温药合之，用什么方呢？培土利水、白术泽泻两味药，很简单。白术健脾燥湿，甚至白术有一点利尿的作用，再加上泽泻利水引水下行，使水湿通过小便而出，是吧？这样呢，水饮就不会内流，它就不会上升啊，它的这个昏冒状态就会逐渐的好转。
所以呢，这条方呢是一个简单而有效的方。一个工人48岁，因为什么？因为这个问题，整天浑浑荡荡、头晕眼花，不能上班，于是呢提前退休了。后来人家介绍他，你去找北京中医药大学刘豆洲教授看看，他很会治疗奇难杂症。那么去到以后，刘豆洲教授叫他伸一个舌头来看，他知道他整天就是蒙蒙昧昧哈，他首先怀疑就是脾的问题，然后叫他伸一个舌头来看，舌淡汗太白腻，他完全肯定他是一个脾虚水湿内盛的人，所以呢，他就开了泽泻汤益胃药，还加了一个是好像钩藤，是加了一个10克的钩藤。这个病人呢拿到这个处方以后呢，心都凉了半截。哎呀，一个那么有名的教授，怎么现在开了三味药给我？我都病了差不多1年了，住西医院了，都治了5、6次，都搞不好。你3味药想医好我的病，真的是他没有信心。回去以后吃了，他只开了2剂药给他，叫他倒回来的2剂药。然后第1剂药吃下去那天晚上，一点动静都没有，第2天早上起来还是圆荡荡的。哎呀，他叫他老婆，你不要包药了，我不吃了，一点效果都没有的。他老婆就劝他啊，不好，你还有1剂药就把它吃完吧。他说第2天勉强吃完了，就煮2次。结果第2天吃完以后，下半夜出现什么问题呢？出现全身冒汗以后，第3天早上醒来，哇，他感到头脑清醒多了，于是他就很有信心啊，很有信心。所以呢，他又赶快找车子又倒回去找刘豆洲教授。刘豆洲教授又是用这3味药给他4剂药，吃完了以后他感到身体啊好了很多。后来他刘教授改用什么呢？3斤白术散。结果呢，这个病人呢好了以后，他又要求呢复职再恢复工作。所以药虽简单，不要小看啊，中医中药就是这样的神奇的效果。好，先休息一下。